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呢，我们来到高平市铁炉村来看梨花了。今天呢是4月15号，正值周末的假期。进城的很多农村呢都在开展各种各样的节庆赏花活动，来带动当地的旅游发展，也给农村呢带去更多的人气儿。铁炉村的梨花节今天也是正日子啊，从周边自驾游前来的朋友很多，这个不大的村子挤得满满当当。一进村子，我们便看到很多人围着一个表演区，走过去一看，原来正在上演情景剧《康熙微服私访铁炉梨园》。村民们自编自演的节目还是有模有样的，如果抛开历史的史实不说，还是很吸引人前来观看的。铁炉村是个小村子，在高平市陈区镇的东南部，全村呢共有189户，不到500人。就是这样的一个小村子，却因为铁炉贡梨而名闻天下。在明清时期，传说铁炉村产的大黄梨曾经进贡皇室。凭着这样的名号的确可以让铁炉村傲视群雄，走出一条属于自己的路子来。经过几十年的摸索，他们终于找到了自己的发展模式，成立了合作社，种植、存储和深加工，让几近荒废的老梨园重焕生机。当我们走进一南一北2个梨园，似乎是走入了景区，一点也没有传统梨园的样子。梨花开得浪漫，梨树下还种植了很多黄色的、紫色的小花，色彩搭配很是养眼。期间又错落有致地修了许多木亭、木廊、木栅栏，中间搭配些卡通戏曲人物，可以让游客拍照打卡、驻足休息。这些充满人文情感的细节打造，可见他们在发展旅游业方面的良苦用心。当我把手机的镜头放低，把这些大片大片的紫色花朵和远处的民居拍摄在一起的时候，便觉得乡村的气息浓郁了，是我记忆中农村该有的欣欣向荣的样子。高平有很多地方都种植黄梨，是有悠久的历史的，而且高平的黄梨具有很高的药用价值。同时呢，高平也是戏曲艺术的摇篮，上党梆子艺术家中呢，有很多都来自于高平。这是否和当地传承几千年的黄梨种植有关呢？不知道是甘甜可口的黄梨汁把当地人的嗓子润得如此甜美清亮呢，还是梨花盛开的时节更便于艺人们传承艺术、传播戏曲。总之啊，把戏曲叫做梨园，在高平是多少会有一些根据的。今天的天气不算太好，风很大，把天都给刮黄了，但是仍然阻挡不了人们游览的脚步。很多人还是穿着古装来的，就连小孩子也要整一身来搭配这盛开的梨花。从梨园出来，我意犹未尽地走进村落，想看一看村子的变化是更现代了呢，还是保留着一些原来村庄的淳朴之美。当我从村子的牌楼走进来，墙上的彩绘梨园立马把妻子给迷住了。是的，彩绘目前也是村庄发展旅游的一种特色，但仅仅靠这个还是不够的。为了给梨花节助兴，铁炉村呢还准备了一条街的大集，有卖吃的的，有卖农具的，有卖各种生活用品的。城市里出来的人们其实并不缺吃的，但是啊，在外面逛一逛，如果不随便买点什么品尝一下的话，便会觉得对不起自己的味蕾。看到农具之类的东西呢，还可以卖弄一下，给孩子讲一讲村庄的农事生活。有往上走的，有下来的，人们挤挤挨挨，摩肩接踵，便觉得生活味十足。到了村中心，这里的房屋呢统一进行了整修，看起来更为古朴。这片开阔的地面呢，专门请了几个餐饮业的大师傅给大家做主食。等待开饭的人陆续拥过来，不知道会上大米过油肉呢，还是传统的饸饹面，或者是当地有名的10大碗。人真的是比较多啊，应该不会太复杂吧。一些传统的民居里有教插花的铺子，下一个转角则是露天的茶馆。逛累了呢，可以在这大板凳上坐一坐，歇歇脚，欣赏欣赏。休息够了，缓过神来，您还可以到青梦观去看一看。
这是村里的道家庙宇，打扫得很整洁，塑像也很庄严，与院外截然是两个世界。我突然想起了鲁迅先生的那句话来了：热闹是他们的，我什么也没有。修行是需要清净地儿的，一个门槛就是一个世界，一个尘世，一个出世，一个照料着我们的肉体，一个抚慰着我们的心灵。又想起一位网友在我的骑行日记后面的评论了，他说：身体和心灵总要有一个在路上，你是两个都在路上。其实他还是不懂我，就像每个物体都会有阴阳两面，我也是一路行走，一路思考，一路在感受，一路去表达。人生活了半辈子了，还是觉得自己很浅薄，需要读万卷书，行万里路，把万千的感慨分享给更多的朋友。感谢大家的关注。